各位朋友，安好平吼。请大家放掌吼。我拄才入来去电所的时阵，甲看法律迄警察，就顶了一个消息。这个消息，人甲阮师傅，是安怎我想是对毋对？我无想啊。以前呢，一天过一天，凊彩愈来愈有危机意识。到底安尼我是想对毋对？一项就是讲，我遇到代志，看我家己境界无够，我可免离开，避免引起烦恼。所以拄则2礼拜无叫呼吁法律活动，入来就听这个消息。若要请有注意，这个人对法律处理人愈清楚，对法律处理愈清楚，你的正念愈强的时阵，那么咱伫生活当中有危机意识较好，还是无危机意识？我著甲因就讲，无面孔的面较好。这个面甲无面的涵盖偌大，无面就是无清楚、无了解、无明白。明就是清楚了解明白，不然咱甲各位讲故意，趁我若还阁有法度讲话的时阵，尽量要甲我所知讲好。例如恁来对身、受、心、法的各阶段清楚了后，而且还阁讲哪里敢知？我有的素人主，你是敢听？五的素人主，正是甲素人主拆开解说。等甲恁身受心愿拆开解说了后，爱搁伫实心当中为五运啊有应的深受心法，毋是讲有应的素人主。你有到这个阶段，你着生活就自在。像我拄则看到3个法律掠警察。讲菜，家己知无路用，小雨要叫人结业，伊就看大家笑头笑面，看我讲师傅进步啊。讲你伫地进步，讲你要讲我见这个问题，虽然讲你赔了，我就足进步。各位，这个追求内心宁静，甲彻底断除烦恼的行者。伊的志向就是使伊的内心拢会当持续不断的平静甲希望，甚至彻底断除烦恼的追求。咱若无要什么叫做修行？例如我早期，我发现人会当过着这种时时充满喜悦的生活，当他喜悦消失的时阵，就会感，但是，伫你毋甘的时阵呢，咱佫用心去追求，互伊拢保持迄个现象。所以我才话咧，按照处境伊就会起。所以大家修行一定爱知影，目的是啥物？例如，拄则我伫便所有一个法律讲，我毋讲，恁当时有进步无？伊讲哪？你敢知？伊讲伊无机会啊，有进步，但是无机会，无叫。我都愈来信的愈好，修养愈好，伊都无机会，极紧机会，安尼就有够大因拢爱找，迄落极紧才会当修行啊。所以，这个所在有所不同。伊苦修甲无修，你观察苦修甲观察无修，拢相共。你无苦修无观察，你会当以无修做观察，因为苦修甲无修。虽然2项是啊，都违背嘛，都违背。毋过观察的内容意思相共无相共？相共。你观察无修，是安怎生起的？安怎想的？安怎互落修连续不断？条观察苦修敢有共？有共无？小共啊！是对象所缘无共尔，
所以你嘛期待讲，我逐工有特定才能收着，安尼这个广告都有问题啊。顺境、快乐、如意，拢有办法做。因为最主要关键无上，敢是该极面现象，极面现象啊。那么这是今日这个拄则有类现象的前提啦。但是，当你发现讲这项代志引起我烦恼的时阵，倒边对毋对？唔对吗？还对。对。我发现这个问题会引起我烦恼，我可免离开。认为安尼对的人，请你举手。这两四个人，认为我唔对的人，请举手。这两三四五六七八，我认为唔对甲这，我来放奖，然后拢有一个。迄毋是中道，安尼敢晓？你敢是中道？是中道。你要去拿呢，就是这个现象引起我烦恼。我失去正念，我必须安怎离开？就是这个现象，我无法度面对做观察，赶紧掌握这个机会，唔通有了代志就走。我拄则安尼讲好当听，你若安尼家己，即个现象发生，我有法度以做观察，唔通我失控无。然后发现你失控的时阵，才安怎？才离开。啊，你也袂甲饲，你就要走。都未像我迄走一个老信徒，咱有一个老信徒，迄毋是法律老信徒，伊真济个才来前面咱做事，啊，拢总爱去做好好的工作。遐有一工咧甲我讲师傅，我哪活甲遮久吼，实在足幸运。我讲啦，阮当时去拢死了有几个，就是日本人掠咱台湾人去战争遐，台湾人去战争迄件代志啊。甲伊讲，我会安怎，我是安怎遮我著活命的，我安怎？伊讲我著叫阮相拍，我著一穿野的，野的咱来穿。是要弹头前对不对？看到人来，伊安怎走？人来啊走，下穿咱可能较怎样？可能日头，有穿敢会弹？咱毋免弹，你拢无手指弹了，你会袂我的。啊，伊是人直认来，咱就去，咱看说一后死的一个倒咧，伊就安怎？翻头走对不对？啊，大拢走，啊穿在囥安尼囥伫个头，啊弹后壁去，啊。太无人，嘛有较认真同事，嘛有对方敌人啊。讲你大死几个，讲我无目睭人看来杀。安尼就咁样，啊伊愈来才讲，我一定大死人。我讲你敢有看到？啊无你才要甲怀疑。伊讲啊，我著穿到囥安尼，啊伊若变到嘣嘣嘣嘣嘣嘣，伊若走头前，就走嘣嘣嘣嘣。伊讲啊有可能是安尼，我才我。安尼敢是伊家己采取怀疑？啊！可是伊即个行为，伊无亲目睭看到大死人无，年纪轻个心会安怎？会变咩？会吗？无变。伊家己怀疑啊，怀疑讲我一定有大死家己人，嘛有大死敌人。啊，我讲啊，若你会怀疑大死敌人较济，家己敢较济较济？伊讲安怎？啊，你敌人离咱较远啊，啊，咱家己规村个人离咱较近啊，伊为咱烦恼。烦恼，啊，才来听我演讲，啊，才来亲近。了才知影讲，迄种多余的，多余你敢听？免那个过去有着的危机，现在免那去转念锻炼，较重要。想过去无重要，所以注意家己。我要回归来讲一个实际，也就是讲啦。我伫台中演讲的时候，去听的人，你有听我讲一句啦？文字是人发明要来做咱的工具，敢是？但是发明这个文字的人，伊拢有一个定义，有无？拢有一个定义。发明这个文字，伊敢有一个只是文字的定义，敢有？咱若无代志就大。啊，虽然有定义哦，伊也有搁一个。后来人拢滥用这个名词，滥用你敢听？
有正见的人用这个民事就行用正见去运作，邪见的人就用邪见去运作这个民事，安尼敢有清楚？例如我甲各位讲，涅槃，涅槃是印度的古语，敢是？伊个意思有德感，敢是？彻底的熄灭贪嗔痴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有看两部涅槃经这条本无？两部涅槃经上下是这条本，所以专心研究涅槃经的人，伊研究迄两部涅槃经，迄两部涅槃经是有得讲的吗？有得讲的吗？是，有一寡有家己主观滥用文字。口说自己的观念，安尼咁了，啊后期的人呢，我心里真问对，内面有同我讲，内面有就讲，要有地主讲，要有写的人的主观讲，安那安尼，咱这个时候人免理性哦，因为我听足侪法律拢会安尼讲，啊迄啊，就拄啊无安尼讲，就拄啊无安尼讲，安尼例如我去泰国，去泰国看到出家人，你从哪？食薰，我就叫咱内面的，我甲翕起来，相片翕起来。咱应该是要做批评甲宣扬，是要经过告密，经过咱的出家人。身为出家人，你食薰的形象就好看，对不对？那么咱人家问伊会讲啦，佛道经典也无叫咱写讲袂使食薰呀。佛道迄阵的时阵，敢有薰嘛？2500年前敢有薰？啊，佛道经典敢有写袂使食薰？安尼，你做这食薰吗？啊，你有大小代志拢爱写足清楚吗？是毋是安尼呢？我安尼讲就是讲，例如来讲，这是邪残啊。净土宗的人用净土的观念去解说邪，密宗以密宗的观念去解说邪，对不对？世间人以世间的观念去解说这是邪，但是邪的定义，敢是讲叫做善？正如思维，透用以先嘛，对不对？也毋过安尼，文字一定拢是真吗？安尼文字拢是真，而研究文字会当解脱了怀疑吗？所以讲会发现，我解说无清楚，或是恁无正思维，理解清楚之前，怀疑是正常还是无正常？怀疑正常无正常？正常哦，要清楚哦。是正常哦，然后我免讲一定恁爱去信，我是极端者。佛道的地主中有一个大家是尊者，舍利弗尊者，大家知吗？咱应该看出讲，舍利弗尊者，佛道讲出来，佛道问讲，舍利尊者，我讲你的看法来讲，佛道你讲的我听足清楚，但是我未思维理清而经验之前，我甲你做规。这种人是对不对？对哦，我就不是讲，为什么咱身为一个台湾人，大家读册拢遐好，大学学校遐济，遐为什么加入这个宗教都拢并无理性？这拢来自于啥？文字人讲是为真，我一再甲各位提醒，唔通做文字努力，也唔通做人语言的努力，敢是安尼？咱修行敢是要开智慧？啊，开智慧敢是要突破人的努力，敢是要做人努力都足简单。遐为什么大家拢伫文字中做文章，目死伫文字？假说你文字所看到，甲你如实正观所发现的两项有冲突的时阵，请问法律，你是要相信对一个？啊？相信这款对不对？你若人呢，咱来知影，身为一个修行人。无管你文字看，还是我讲，拢做参考。我今日讲这个问题就是讲，告诉我咱破正点，正点，这个破正点跟破正点的观念有共无共？先破正点，先破邪见正点，还是先破除邪见的观念，建正点的观念？大家需要思考这个，做这些问题。你无破除邪见的观念，有正见的观念，你有法度有正见吗？安尼来，五见，你五见
你无先破除五件的观念，免啊完全达到无五件。五件各位解说在，而我嘅解说有两种五件，一种就是错误的观念引起的五件，一种是因为错误观念而我的写定的观念去解说我的意见。安尼各位敢听？因为咱个你若无先破除什么是五件，什么非五件，而这个观念先建立，你有法度达到无五件的观念吗？敢是安尼？啊，为什么这种单纯的问题？个人可能我是解说无清楚，就是恁无注意。真侪人为着先破五件还是破无五件的观念，你未清楚。但是我袂使以我的角度。一日你拢叫我相共啊！若安尼我就免讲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各位有怀疑问，无清楚问，但是恁问的时阵，先抛开家己自我主观，非常的客气有疑问对话，因为今日这是大家发言分享，你有你的看法，我有我的看法，啊有疑问问，这才是理性。这是对，也袂使有疑问，有问，家己做猜测，安尼就有对，敢是？所以修行本来有处理，是咱八正道中第一步就甲你讲，先有正见，敢是？先有味正见对无？你有味正见的观念，做你的前提出发点，然后促使你的身体行为。来完成正见。你若唔知影什么叫五件，那么你伫五件生起来，人甲你讲，你要相信唔相信？各位叫人小者，但是你若知讲现在行为是五件咯，观念已经建立吧？伊若来讲，你观察到咧，发现到，哎唔对咯，你无经过这个阶段，免啊达到五件。伊家己主观去解说你的代志。伊家己主观去分析，伊家己主观去表示你的意见，这敢是五件？对，你认真地咧。安尼代表我前期讲恁朋友想。哦，我甲你讲这个，讲这个。啊，若安尼个事情，拢袂使讲话咯。啊，我前礼拜前遍讲，恁都无甲大家思考。以我家己的观念表达我的意见出来，安尼是五件吗？不是。啊？不一定。啊？不一定。不一定，对的。不一定。我头前前提讲啊，不一定。无了解五件，什么是五件的人，伊以五件做表达的时阵，伊要承认五件，无承认五件。我讲这句。大家闹，伊毋知影什么叫五件，什么才是非五件。那么伊所表达的代志表达出来是五件，可是你甲讲这是五件，伊会接受袂接受？会接受哦。注意听哦，五件毋是讲你有你的意见表达叫做五件，是你执着你的意见，人拢爱接受叫五件。你敢听？虽然有。文字解说误解，引起有关做错变形，煞变到生活脱节。今有我的意见，我伫经典所讲，家己我的意见讲互各位听，啊，敢是五件？敢是五件？是。我一定要求恁来听，无听袂使，这是啥物？五件。对哦，啊，你要清楚，这是五件哦。我讲出来，恁要听毋听，跟我无关。我无去执着，我讲你一定爱听，安尼敢是五件？100个人敢会咱表达100人的意见？任何人自由表达意见，正常无正常？正常。勉强人接受意见，正常无正常？无正常哦。所以什么叫做五件？一处五温，才是五件。啊，一处五温才是五件，你有意见，会咱提出来讲袂？
会使哦，但毋是，毋过你的意见讲出来，你的意见是邪见。你无了解即种，我讲意见是邪见，人来讲是邪见的时阵，伊袂当接受的时阵，这是误见的，啊，非误见。误见非误见？误见。安尼你心里这啦，敢会先理清楚，什么是误见，什么非误见，把理由清楚。伫生活中，咱才能透过正念正理，甲这个的行为现在是误见非误见，但是，你若无你无到了解什么是误见，什么非误见，可无正念正理观察当下有误见无误见，请毋注发了，你免咱断除误见，免咱断除。我有考我方法较有过程啦。我学就较简单个，你有捌听我讲一句话？佛道讲的啦，恁有比佛道讲的搁较清楚，搁较清楚，搁较直接，搁较快速断除烦恼。你甲我教，我拜你做老师，我无要拜佛陀做老师。安尼我是误见，非误见。啊，我是依法来依人，依法咯。安尼条清楚无啦？你讲话我都比佛陀讲话搁较好哦。我毋听你话，我要听佛陀讲咯。也毋过有一个比佛陀讲较圆满无？无，我讲哦，只是伫表达你较听，分析表达，客理各条不共之意。但是整个正法的内容，法的处理，啊，法的最终目的。无一个人讲比佛陀较好，所以讲，身为一个修行者，最主要，你若无把伊的正见观念是建立，我希望讲抛开家己的主观，将任何人讲的真思考起来做啊，比对了后的时阵，还佫做分，伫生活当中如实观察，当你观察到的时阵。你才肯定对，确实对。啊未达到这个程度，千万唔通讲上对。我讲过啊，你家己未理清楚之前，你会使讲我做不，你袂使讲上对。啊若干呢，当家你发现你讲上唔对，发现是咱唔对的时阵，你要安怎？你要安怎？敢有人去甲过去你讲唔对的人？拢甲叫倒转来，佮解说一遍，有机会无？我倒甲伊后生落落，水泼落涂骹，你免来甲水搁收倒转，会当袂？所以我才讲话会定啊，慎重，无清楚人员安怎？点放讲，要讲可以，袂使用迄落。那家己模拟两个的角度去讲，例如讲乌龙邪道啦。我讲乌龙邪道的定义是啥呢？我做囡仔时代，我做下面啊，天气热，拢会去水沟洗身躯对毋对？水沟洗身躯的时阵，毋知啥物人去甲阮老母讲，阮老母吼，我细汉体质足歹，拢足惊我死去啦，较费心饲我。迄个举一支藤条，恁知啦吼，藤条啦，讲袂藤条。来时，阮5个人跳入这个水库底咧洗身躯，阮老母讲我会对袂？讲会对袂？伊人咩？死囡仔鬼，我死囡仔鬼，鬼咧拖，安尼硬咩？硬咩？我刚刚爬起来，爬起来你个代志大，阮老母足巧，你毋起来哦，我对我的衫裤遐长。无对我会晓当样，所以我若无行得，我也是上惨哦。无穿衫裤要惊你枕头，对毋对？阮老母心想，我你等下要来等下啦。时间一个到，人我5个人，人死拢爬起衫裤穿起来要等下，我来，我毋惊咱爬起来吗？暗下就走，阮老母伫咧，伫我门口徛住。你毋是毋等下吗？我代志就大，
我著硬讲旅游天气伤热啦，学生啊咧少啦，啊人都我咧会晓想袂掂事啦。我就母啊讲啦，手出来，你讲我的手，我讲迄阵我老母，你讲我的手阵还佫做理性对不对？迄个起身跌起来变成啥？失控无理性，电脑个又学成变啊，输落，迄个就大腰，啊佫无穿裤咧，大无大，迄个脚做咩乌灵安尼，我也敢袂坐，我老母讲，乌龙蛇刀，无你讲有理。意思咱了啊，迄个我著去做清楚，无你硬要转到你叫做啥？你讲强出刀就讲，无你硬转到你叫做乌龙蛇刀，所以我不是讲乌龙蛇刀，较总要讲迄大家话来呢，差要讲一个大家话。心理这个有够大，我希望唔通，无你硬要转你，我拢甲我的出家弟子讲，发现咱讲出来有怀疑时阵。另外莫讲，我甲我教导师讲，无清楚，另外莫讲，就倒甲咱讲。心理出家人，毋免那么一定爱讲，敢一定爱讲，敢一定爱讲。出家人都无要出家进行心，像咧做官讲心内寺院，人无一定爱讲，就倒讲，无一定爱讲。什么时阵该讲，什么时阵无该讲，你拢可以自己。另外啊，点帮讲，你也毋过注意反应。定力无靠的人做会靠吗？啊，你拢有人遮自称恁定力做好对毋对？啊，恁自称定力做好，人叮咚走唔了袂歹。啊，恁若自称恁定力做好，你是用心去检验你的定力好吗？你袂甲报一个讲好？你敢会当一个举手甲报告者讲，你用什么方法伫生活中去验证你的定力好？有啦，好，后面好，要一个勇敢的举手，请你讲一个讲落，一个讲落。用那个三花引得应景。哦，迄拢交定力无关。嘿，等下我解释听，好，咱就出讲无。我。毋是恁失败，是我解释失败。为什么？啊，这遮济人，无一个我讲记住讲，你伫生活当中免去验证你的定力好歹，注意法律。文字表示手势无共。我听足侪法律讲，伊定力做好，定力做好。我定心够，我定我都够好。咱哪咧请问？你的定有够无够？你先知，爱别人知。但你毋知，安尼定力好吗？啊，若你知，你敢袂当记出你伫行这个生活当中，你的定力对你的生活影响讲袂出来吗？对啊，这个法律真好，真通达。伊讲以三法印来印证，啥我讲对。三法印来印证是非，毋是定，听清楚无？安尼敢听吗？用三法来印证是非的定，啊？我安尼那个，是毋是即空嘢我无讲啊？好，来，我甲再搁一个再讲。定力的判断吼，用即个生活中，合理与无合理与吼，确实，迄情形吼，所呈现出来，确实你伫个想法得着。啊，你是要听话，你搁讲。安尼就好啊。哦，你搁讲一个。在你生活中吼，有合理与无合理吼，落实还是考试中，咱就确实你的定力伫吼，伫迄种迄看出来。迄是正念正谛的问题。安尼咁样，毋是我挑剔恁哦，来，这种人定做义务，恁个大家会当比例，请你讲。好，跟师傅报告一下，就是师傅平常教我们的看，我是不是一个大力士，我是瘦弱的人？来，听清楚哦。是我一直甲恁讲开放。我拄则前者，你若敢骂我的时阵，迄阵我定力好啊歹？好。大家拢讲做好。等你离开
土地即个静坐的时阵，人骂你一句的时阵呢，你迄阵你会听到的情绪稳定无稳定？所以定力好歹就讲，你伫着紧对着人当下无合理的时阵，你的情绪无共接受了，相似相反很多啦，也类似啦吼，你的情绪存稳不存稳？各位敢听？听无清楚吗？定力好的人，当家你就你无合理，拄则即我咧讲无合理的意思，你的情绪的稳定性，以即个角度来验证你的定力好吧？爱敢听？注意听哦，情绪的稳定性会当断除烦恼，袂当断除烦恼，无一定。我毋是咧叫你研究啊字咧，意思敢听？无听你来思考就知。所以为什么佛教来讲，因袂当断烦恼，只有非当断烦恼。安尼听有清楚注意。当你遇到逆境的时阵，情绪啦生起失控的时阵，会当解决烦恼袂？会当袂？袂当啦，免相骗啦，因为遇到无合理的情绪起来，迄就是定的无够。安尼敢听？定无够嘛？定无够的时，遇到无合理的，对我嚟讲无效我的时，我不时是发现到的，我的情绪是不稳定。所以你生活中检验你的定力有够无够，就是你伫着对着人无合理的时阵，你情绪的稳定性。以这个情绪的稳定性去检验你定力好歹歹，然后呢，你无甲你的情绪稳定，你要太活到正思维以智慧来解决烦恼，这部听清楚无？而且问是定力解决烦恼，还是慧力解决烦恼？啊，你敢若有法度控制你的情绪，你无智慧，你的烦恼解决袂解决？你袂使锁这个重点哦。安尼请问注意，烦恼是慧力解决，还是定力解决？会对哦。啊，你若无定的时阵，你有慧能解决烦恼吗？无。啊，既然你家己生活当中，无就去检验家己，到底你定到什么程度？安尼你有定吗？敢有定？无定。所以平常时。咱徛这道生活中，拢活生生的，可以检讨自己的定好不好，要在顺境或是逆境。啊？都有。好，你唔够吧？讲一句实在哦，我听咧，我感觉真好，真好。顺境点用定，逆境点用定。你有听讲？顺境的时阵，到得意忘形，有无？啊，你顺境的时阵，你会感觉我有得意忘形；逆境的时阵，你有失控无？以这个角度去检验你定力好歹歹。也安尼讲，我的定力做好，逆境来，我就甲情绪管理好，莫互情绪发作。安尼你的代志解决袂？解决袂？解决啦吗？我拄仔讲的讲伊，有搁小一个无？讲伊啊，咱毋通搁停留伫咧足粗鲁的阶段啦。我一直要讲愈来愈进步上升的幼秀的工课不够，无深切，只有厝地。啊，你要停留迄个粗粗厝地吗？啊，毋过安尼我生命啊做袂甘简单呢。我即种拢教我的法律问讲，我生命袂等我，敢听有？我等下先去等下呢。明仔载结下恩基的常住密集禅修印证，密集禅修，常住注重，常住注重，毋是恁啊，常住注重。恁以后会当到你程度的时阵，有可能我会一期的2世、3个加入我们常住注重的密集禅修。如果你若有基本这条件做好，谢谢。我拄则讲的各位，你
你敢袂当坐人掠手机来讲，我拄则咧讲什么？啊，听无清楚，我会阁有耐心解说。我，跟你讲。电子是暂时的，然后有会的话才有可以解决烦恼。那你是不是举一个例来讲？电子是情绪把它管理好，碰到问题可以马上，像我的话是用转念，或者就不会再继续把问题把它执着想下去，马上可以停顿下来，都不会觉得怎么样。可是事后还是心里会有烦恼没有解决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只是不会马上爆发出来，也都永远不会爆发出来，只是会心理上觉得慢慢讲。觉得比较委屈这样。好，所以问题还是问题没解决，必须要靠会来解决。讲到对不对？讲到这个，我阁补充吼。当你录音对着电无顺境的时，你的情绪失控的时阵，会看大代志袂？会看大代志袂？是咧解决问题，还是咧看大代志？好无？但是当甲你无顺境的时阵，你我着甲你的情绪控制，定的控制。拄则即有咧讲安尼，咱的问题解决袂？有解决？无解决咯。但是你无法度控制情绪，你就无法度清静平静心，冷静的去思维观察解决这个问题。用简单来讲，当你靠烦恼生出来的时阵，失控的时阵，你规个头壳拢在想这个哪交烦恼有关的代志，对不对？这阮教过嘛。就是讲，我现在情绪失控不了，苦的时阵，我的情绪遇到失控，就是因为我头壳拢在想这引起烦恼的代志，交烦恼有关的因缘果，敢是来想敢是？啊，当我情绪失控的时阵，我若有迄个定力，甲我情绪稳定，然后去思维这拄则这个因为烦恼原因伫对，这个才会解决问题。所以只有我咧讲个清楚。所以我一直讲，定袂当解决问题，什么才能解决问题？为也毋过无定，会当解决问题袂？啊，做定位啊，会当跳几袂？啊，条界当跳几袂？袂当。界定位相依相应。真了，明晰道理相同，安尼敢有意思？我同你讲听。师父，请问吼，像我早起要来，就是讲，我先甲中昼的菜煮好啊吼，啊，就是讲在咧煮咧拣菜咧迄个时候，若要照以早的我的习性，就是讲我的念头已经一直走咧对遮来，我一定想讲即摆毋知几点啊吼，毋知会赴啊袂赴，就安尼心就袂讲真平静，安尼咧炒遐个菜啊。我先接一句话讲好，安尼伊有定无定？恁搞好搞，开始我先要互安尼解释较清楚。你当下无定，你当下迄个就叫一般世俗人相共无定。毋过你若是讲我今等下再佫讲吼，我真个警察要甲菜煮好，我心里就讲较紧的，你发现着，我都属到行内，有定无定？我早起就是安尼，我就是讲，对，我爱把合当下吼，我袂使咧想，我就安尼一项菜一项拣，啊一项煮，啊煮甲好诶时，我诶心真平咧，啊一个时间看，8点尔。我会感觉讲，我速度甲迄个我比以早搁较紧，心搁较迄个，就袂像以早安尼心高过者安尼。来，请问，伊会当达到这偌久，伊的功能是伫对遮？啊？对吗？对，正思维。所以，我搁讲哦，定是控制情绪，安尼听有吼？然后伊是经由发现伊的情绪安怎起来袂？
起来的时阵，伊安怎行为伊情绪的？是对吗？正思维。来，请来请。师傅你好。你愈清楚，你有愈清楚，你的生活就我到哪？做了5年，请你讲。师傅吉祥哈。那个我在我是在家居士哈，很荣幸听到师傅讲的那个佛法，非常非常的好，我每天都等在那边听师傅讲，很忙，但是也是每天都开机在那边等师傅讲经哈。然后我学到现在，听差不多最少有7、8年了。然后正果了。正果了。我在家里真的每天都在听师傅。不是你正果了吗？刚才你讲嘿。不是，没有啦。请来治疗做一下吧。不是。我不说你上美国病嘿来不讲。没有啦，因为你讲什么，那很小时候没听到。对不起，来。我的意思是说我有个心得想请师傅来帮我看我的缺点在哪里，就是。我是用任何事情，我遇到任何事情我都用那个三块银我就觉得说哇，用到现在我就觉得心里很平静，不会有那个右边脑骨减到蛮少的，就是我觉得这个3把印真的很好用，这是我的心得，所以我要很感谢师傅。好，来，我请你注意。那么，这个法律会当互伊生活品质较好，是来自于对一个功能。正思维，法律你知吼？你甲想，干那正思维怀疑功能会较好。何况讲正念、正知，何况讲是正念正知呢？所以，若有用心的人，快速就得到回来的利益。至于法律伊，干那我的正思维，不想口讲规模说。伊的生活就安怎？家里的烦恼减除1半以上。我讲减除不是灭除你现在听清楚减除你敢听？减除烦恼。所以，这位法律伊就是看运用正思的功能。搁来请注意，你若安尼是，你若无定的是，你有正思无？敢有？安尼正思交定2项会当拆几袂？正思若失控了，我来正思伊吗？我以为你安尼是对，好，也毋好不断的正思伊，一天2天做来做顺息。要有做顺息的是，你的心会出来做宁静。也毋过若一旦，搁伫你的日行生活当中，正念正知不断的加强，不断的加强了你的正思维，了你的正思维时间会愈来愈短，正念正知的时间会愈来愈强，这是你的进步上升。也就是讲你这是有入境的时阵，你就观察无常苦无所，因为这个正见的观念，所以互你的心平静。但是有当时你有入境的时阵，有哪唔通用你的无常苦无所去来思考平静，享受这个环境呀，你还讲大大的进步。等你入境来的时阵，你就忙去用正思无常苦无所。面对如实去观察，现在这个逆境是什么因、什么缘所生，什么因、什么缘随扩大。也毋叫清楚如果若是失去正念的时阵，马上搁来等怎啦？搁等于正思维安尼听无？要搁设立这个在家技术，我都以正思维3法印，互你的生活平静，实在是足好用啦。也毋过咱有时间也毋通停留伫迄个阶段，安尼听清楚无？我毋是讲你毋对对所以我安尼讲你敢听？其实设立这个在家技术，以我家己的经验，以法庭上的利用最快速。今年咱主任师正式发挥，可能有上堂话，有听有上堂知的人，可能会今年会收到一项礼物。讲较足清楚。佛法咧利益分为3个阶段，最快速就是正思维，但是第2阶段呢，正念正知，
第三阶段呢，进入静底，进入静底，有3个层次，对不对？所以静思维，一个人啊，宁愿亲近善知识，听闻正法。听闻正法，还有一个内容哦，恭敬听。这个无恭敬听的人，伊的心是清净啊，无清净。啊，一个无清净心的人，听到无用。伊若听，无用；伊若听，主管伊来咧加入咧，主管加入你敢晓？增加家己的呐，保健模范咧，爱看到咧，因为无恭敬的因果。因为这个人伊讲话是邪见，你既然要甲听，你要来恭敬心去听，安尼敢晓？即咱逐个听只听，但是听了不一定你爱去信。恭敬听是代表你信吗？恭敬听代表信吗？无，恭敬听，挑思考，合理无合理，你家己去分析。所以讲，亲近的善知识，恭敬听闻善知识开始，听清楚咯，内容毋捌的，才个静静思维。思维，敢是思维有怀疑，问，然后理清道理，保留生活当中落实，就是经验。安尼调清楚咯，这才是一个理性者。啊，所以至于法律就着用正思维法律来调理他，伊会让互伊的生活过得平静。减少足济的代志，请问法律，安尼你有得到助理无？啊，你有得到利他无？来，莫讲我回答一个助理利他是啥物叫助理利他？你的助理是咋讲我听好无？那个心灵哈很平静。好的。还有利他就是，看到小孩子哈有一些观念不对的话哈，会教导他那个。正确的观念，你不会以情绪对待他。对，所以说我是觉得佛法虽然很多哈，但是适才适用。我认为师父讲的，你以前常常说一手掌之法，我认为这个法对我非常适用。但是我也学习很久啦，就是慢慢的用这个佛法，自己找。适合自己的佛法这样。好，谢谢啦。助理就是家己理了家己内心的平静，减少失控，处理代志，冷静思考。利他呢，伫咱的周围人拢有利。例如伊讲安尼，有着囡仔种种行为无正确，伊冷静思考，平静的心去甲伊教导。你冷静思考，平静的心去甲教导叫做定，冷静的思考叫做哪？灰。哇，安尼这个我拄则解说，可能讲袂听到。看到这个囡仔伊的行为有发展的时阵，咱的心活动保持稳定，这功能是来自对定，然后思考去解教育，这功能来自对灰。所以我讲叫你讲定位，你有清，定讲定的一年，灰讲有一年，啊，你毋是不是看经典讲有定存的社会吗？敢是安尼？敢是有定存的社会？咱若有定存的社会，我来请问恁一句话吼，印度的宗教禅定功夫好的人济少，安尼敢就搁有道遐加无？敢就来，敢爱啦？所以了解因理法的人，定有定的一年，非有非的一年；定有定的功能，非有非的哪功能。恁伫生活当中，你要家己时检讨，到底你来台北法院中心强修遮久，你伫电视看遐久，到底你的定位要加强无加强？你敢家己爱检验一下？啊，若无啊，无我斗老这，啊嘛无我斗老这，你敢听？也要对白嘛。后续再跟，谢谢。